12经络的，也就是12时辰的养生法。我们平时做保养的时候，可能很容易忽略一个问题，就是时间。一年有4季，每天呢又有24小时，也是12个时辰。跟着这个4季跟节律呢，如果说我们运用它节律的时间去养生的话，就会达到更好的效果。如果说你逆着时令来，假如说冬天的时候呢，你就要晚睡早起，那夏天的时候呢，你要做一些吹冷风啊等等，就是人造的这些人造贼风啊，让这个外邪侵入到身体里的话，就是逆着时辰逆着时令走的话，对身体一定是有害的。那么我今天讲的就是呢，子午流注。子午流注就是12经络里或者说五脏六腑它的值班的时间。子午流注就是12时辰的对应我们12条经络的当令时间，也就是说什么时间是谁来值班。第一个讲呢就是肺啊，这个肺呢就是每天早上3点到5点这个时间当令。那肺在我们身体里的位置就是它在五脏六腑里边，它在最上面，所以中医就把它称为华盖，就像一个盖子一样，在最上面罩着下面的脏腑器官，保护所有的脏腑。带菌受邪，这个菌呢就是心脏，也就是说当外邪侵入的时候呢，它是最先受邪的，所以它也称为娇脏，很娇嫩的一个脏器。外面的寒冷啊或者是热邪呀进来的时候，首先就通过我们的鼻子和皮肤，它跟肺又有相关的联系，所以呢肺就会最先受到影响。它又不耐寒也不耐热也不容易异物，如果我们有东西呛到嗓子里了，是不是马上就要给它咳出来，会呛到啊？所以就是它要马上就把它排出来所以称它为娇脏。另外它主宣泄，就是它主气，气的宣降，一个是宣发，一个是肃降。宣发就是把我们身体里的浊气呼出去，把脾的五脏六腑里边这个脾，它主的水谷精微的物质呢，输布的这个头上头面部，然后达到我们的皮肤跟肌肉腠理。那肃降呢，就是吸进去清气，就是清新的空气啊，然后再把脾所产生的五谷精微的物质呢，又下布到其他的脏腑。那这些脏腑呢，可以代谢浊液下输到膀胱，那这个就是尿液。一个宣发，一个肃降，气在身体里面的流动，肺就起到一个非常重要的主导作用。那如果说我们产生了咳嗽啊、喘息啊、呼吸短促啊，这些都是肺气的宣降出现问题。如果说是鼻炎的话呢，那就是肺气的宣降、宣发、肃降有问题了。如果说把鼻炎治好了，这个肺气降下来了，可能大便也会变好了。为什么呢？这个就是肺跟大肠是相表里的一个关系。肺气降呢，就会让大肠的蠕动加强，让浊物能够往下走。这也就是在中医里边，并不是说头痛医头，脚痛医脚。那么肺跟我们身体还有个自然方面，我们的关系是什么呢？肺就是在我们五脏里边，它是主气的。那在五行木火土金水里边，它是属金。金它就是像金属，像一个斧头一样嘛，那它是比较凉，就是一种肃杀的这种气氛。那它在自然界里边跟哪一个季节比较相近呢？就是跟秋天秋气相通应。秋气也就是说在秋天的时候，我们的肺是非常的敏感，这个时候是非常容易得这个呼吸道疾病的季节。刚才说肺主皮毛，那其华在毛，皮肤上这个毛的好坏跟肺有关系。如果毛孔闭合了，那我们身体里面的热能就是传不出去，这时候你可能身体就会发烧。新冠肺炎就是大家很有感触哈。其实这个在中医来讲就是类似风寒感冒的病症，身体受了寒邪以后呢，身体就会保护我们这个热能，因为热能储存多了，毛孔它又闭合散发不出去，那造成了身体的温度上升。那开窍于鼻，上通喉咙，为肺之门户。它这个生理的构造，整个鼻腔咽喉气管支气管都是属于肺的系统，这个在西医跟中医来讲都是类似相同的。整体来说，中医是以功能来划分五脏六腑，那西医是按照解剖学的实体用肉眼所看到的器官来划分的。所以在讲器官的时候，中医跟西医并不一定是完全划等号的。那再治为忧，就是悲伤过度的话，忧伤过度的话，就会影响到我们的肺。
之前去年在秋季养肺那个课里边呢，我有跟大家讲过，就是古典四大名著里边的有一个人物林黛玉，非常爱哭，什么事情都往不好的方向去想，所以她最后得了什么病啊？就是得了肺病啊，咳血，这就是忧悲过了，影响到她的肺的健康。那在夜为涕，就是你一哭，是不是它就流鼻涕了？这个就是跟肺息息相关的，那与大肠相表里。下面我们看一下它的生理机能，就是在中医来讲，肺是行水通调水道，它又是主气，那它又通调水道。为什么它又通调水道呢？如果说它的气速降的时候，一个宣发，一个是速降嘛，那速降的时候，它就把身体里的气体又降为水，通过膀胱变成尿液储存到膀胱，然后排出体外，所以它有通调水道这么一个功能。另外它还朝百脉，朝百脉就是说在3点到5点这个时间呢，这个身体开始唤醒，这个时候天也慢慢开始亮起来了。虽然说这个时候是我们熟睡的时候，但是我们身体的血液呢已经开始从相对静止的状态变成一个流动的状态，这个时候肺就开始把这一身的气跟水通过这个血液发布到全身，这样从静到动的一个大的转化呢，如果是健康的人呢，就是没有什么感觉的。但是如果说肺部有点薄弱的人，或者是呼吸道疾病的人，可能在这个时候他就承受不住，因为这个大的动荡相当于一个清洗，这个时候他非常容易咳嗽，很容易咳醒。像前段时间我儿子得了新冠虽然说好了差不多，但是呢凌晨就会咳得很厉害，一直咳一直咳，当过了那个时间段，他就好了。一天呢咳的时间很少，但是睡觉睡到第二天3点到5点的时候又咳，这个就是他在3点到5点很明显的一个现象，叫肺朝百脉。主治节意思就是肺把人体的五脏六腑的经脉的气血都开始动起来，让他们在整个身体里边开始运行。3点到5点就是肺经当令，就是肺在值班了。3点到5点人开始慢慢要醒了，但实际上他这时候是熟睡的但是身体里气血开始要动。大地这个时候也是阴阳在此转化的时候，就是从阴转阳的时间。我们都说黎明前的黑暗就是非常非常黑的时间，这时候一般是睡得很沉的时候。阴转阳的时候呢，刚才说的这个血是从哪来呢？就是从上一个时辰，也就是1点到3点的时间是肝的当令时间，肝把储存了一夜的血，1点到3点是在干嘛？它在清血，对不对？它在净化它的血液，这时候它把干净的血呢再提供给肺，肺才有资本去朝百脉，通过肺送往全身。这时候人体需要大量的呼吸氧气，所以如果说肺系部分不好的人呢，他就可能不能很好的速降、咳嗽，这些都很明显了。那这个时候服药吃药的效果就会比平常白天其他时段效果要好。那小婴儿一般他都有肺热，这个时候他也会半夜都会醒当妈妈的这时候都会比较辛苦，就是孩子一早就会把你吵醒在这个时候我们要怎么保养呢？在3点到5点的时候，我们一般都是在深度睡眠，这时候是在养精蓄锐的时候，所以这个时间是不适宜运动的。那如果说你这个时候醒了，你睡不着了，那不妨就做一下呼吸吐纳。等一下我再跟大家讲很容易做的呼吸吐纳，比较适合做一些静的运动，不要做大量的消耗氧气的运动。尤其是老人家，如果说起得太早的话，你这个时候因为心脏需要气血，如果你这时候增加运动的话，心脏可能负荷不了，就会容易生病，或者病程就加重。所以老人家这时候也不是特别适合起得太早。起床的时候呢，要慢慢起来，因为你躺了一晚上，肌肉骨骼筋经脉这些它还都没有适应运动的状态。所以在床上伸伸懒腰左右翻转一下扭扭腰，在床上让经脉有一个舒展，然后再慢慢起来，这样呢才会对我们的身体有一个保护。中医这个五行我一直是每次都跟大家有讲刚开始的时候我对这个阴阳五行我都会觉得好像蛮迷信的，因为小的时候觉得这些就是算命的人用的，对吧？但是呢后来学了中医就知道这个呢在中医里边运用的非常非常的广泛，而且如果你会了五行的理论呢，你再用它来做指导，你现实中碰到的一些状况非常有用，就像推理看推理小说一样，就去想它这个逻辑性是很有意思的。刚才讲这个肺属金，对吧？金是属于秋，
秋天啊，这个黄色部分。肺跟大肠相表里呢，它们都一起都属于金啦。它又主皮毛，开窍于鼻，又主毛发，它的颜色呢又是对应白色。也就是说，如果我们想要保护肺或者养肺的话，我们尽量用白色，吃白色的食物，还有味道啊，就是有辛热，还有辛凉。这个辛不是只是辣哦，它还有凉哦。辛凉是什么？最典型的就是薄荷，对不对？辛凉。其实还有一些中药，像鱼腥草啊，鱼腥草是那个腥，但是它也是有一点腥味儿，就是入肺，能够刺激肺，能够让肺经啊激发它的功能啊。平时我们如果是吃了辣椒的话，我们会怎么样？痛哭流涕，是不是？不是痛哭流涕，就是会流鼻涕，是吧？那为什么会流鼻涕？肺液在涕，对吧？是从鼻子出来的，所以这个都是一连串的联系啊。那就主悲，还有藏魄，这个以后我们再讲，它是比较更深的啦。这个伤是什么？这个是音啊，就是宫商角徵羽5个音，就像古琴一样有5个音。其实像哆来咪发嗦拉西，发跟西是半音嘛，但是哆来咪嗦拉它是全音，对吧？就是指的这5个音，这个音律。我们下面来看肺的保养。这个经络的保养，其实在去年秋季养肺的课里边我有讲过，重复的内容呢我就不讲了。白色的食物啊，大家去看这白色的食物，这个就是3点到5点肺经当令的时间，顺应肺经按摩几个大穴，大家可以截图。其实这个在去年的课里边也都是一样的啊。就下面我就是在重点讲一下精油方面，我们白色的辛味的植物精油养肺，还有就是叶片类的精油。这个配方也是跟去年一样，大家也可以截屏。当时没有听过课的可以看一下。白色还有辛味叶片类，因为什么叶片类呢？它在植物里边，叶片吸入二氧化碳，吐出氧气，对吗？对应我们人刚好是我们需要的氧气，吐出的二氧化碳跟植物互相的交换，它就相当于我们人体的肺。中医里有取象比类这样一个说法，所以呢，我们就可以利用叶片类的植物来保养我们的肺，嗅吸香薰。那142呼吸法，也就是说刚才我讲的，早上如果你醒来想要做一下简单的运动话，就用142呼吸法，就是呼吸吐纳，吸进去氢气，吐出浊气。这142呼吸法就是吸进去1秒，吐出来2秒，中间呢停顿4秒，按照这个比例来呼吸停顿，然后加上呼吸类的精油。在情志上面，刚才说肺是怕什么？悲伤，对吧？那我们怎么样去克这个悲伤？那就是我们要多快乐。我们肺是属金，那么后面还会讲啊，心是属火，是主喜的。那什么样的可以去克金呢？就是火克金，对吧？我可以把金给融化了，也就是对应的喜可以克这个悲。所以呢，我们就用喜悦的心情，每天我们要笑脸，多微笑，来驱走悲伤对我们身体的伤害。如果你实在找不到什么事情让你可以高兴的，我的经验呢，就是去找一些喜剧片来看一看，逗自己开心，要慢慢的把悲伤驱逐掉。当然，心病还是要心来医，情绪病呢，如果说你情绪能够克服的话，那是最好。那其他的像中药啊，或者是精油啊，也可以做一些辅助的作用。好，那这个就是我今天跟大家讲的12时辰的子午流注生方法里边的第1节肺。